不能接受的是什么？不能接受的是永远说官话、套话、废话、空话、屁话。而且小小的年纪就开始，我看到一期电视节目怒不可遏，一个幼儿园的，北京哪个幼儿园我不说了，幼儿园的一个小女孩扎着两个小辫，摇着脑袋，尊敬的各位领导，尊敬的各位来宾，在各级领导的亲切关怀下，在什么什么之下，一口气说了四个之下。对不对？我请大家，各位将来做主持人，上来第一句话能不能不是尊敬的领导？我今天说了吗？真对不起尊敬的领导。你们可以去查我的所有的录像，我在任何图书馆和市民讲堂，第一句话是尊敬的市民和读者，绝对没有领导，领导算什么？对不对？我在某一个市做演讲，也是市民演讲，他们的安排是第一排坐的是市委常委，中间坐的是各个厅局的干部，然后市民坐在周边。当时就有一个市民起来提问，就说李老师，你看这样的安排你认为公平？那个主持人脸就下白了，说这个问题不能回答。我说为什么？说不，但是我不能替人家道歉，对吧？人家安排嘛。我就对那个提问的市民说，我说谢谢你的提问，我个人理解主办方这样安排是认为领导干部更应该参加学习。